及我们的瑞哲也都已经加入我们的战局了，所以呢，等一下的比赛也会更刺激。我觉得我们会赢。你是不是比较喜欢国安？都喜欢。那你要支持一下瑞哲啊！拜托，我相信你会赢的。哎，小俊。好，两边都已经准备好了吗？来先，赶快来看一下队友。我是不知道里面可以看得到黄色的那个队友，或者是哪个队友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我们的裁判也请就位。来，先跟我们的球员们讲解一下比赛规则，不是没有规则，是有规则的哦。来，我们参赛的球员们，来先不要互撞，先不要互撞。来，请我们的裁判跟大家讲解一下我们的游戏规则。孙姐，你要保护我们吗？好，都是定位吗？两个要互撞就好。好，顺势的往后躺就好，不要坐下。我们左边是美联，右边是清新联盟。哎，球呢？来，我们冠亚军赛就要开始了。手上还没有把摸彩券投到我们的摸彩箱里面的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赶紧预测哪一队会获得冠军？不管你是以龙的粉丝还是斯曼的粉丝呢，都欢迎赶快把摸彩券投进哦！比赛正式开始了。刚刚是斯曼的视角，哦，已经有一开始这么激烈。
注意的。你们俩平常是有仇？我们俩是好朋友。是好朋友，但是为什么到床旁边这样？你好。好，我们在看到这个有人好像在恭喜自家人哈。没有啊，我也觉得很正大正气。而一件事情是我们看不太到的，那个球真的很不显眼。然后一件事情是我觉得有点就是故意打好，我觉得也蛮好玩的，就是互相推挤。